次发视频都有人问椰子是什么品种的小猫，还有好多粉丝在评论区晒自家猫，跟椰子长得真的好像啊。椰子是拿破仑矮脚猫，其实品种不重要，能把它们养好才是关键。别看我天天给它梳毛、掏耳朵、搞这搞那，其实我也有过惨痛的教训。这就是惨痛的教训。去年我们还住在上海，有段时间它下巴黑黑的，我以为搞脏了就没在意。过了几天，我看它怎么下巴上好像长了个痘，我就给它把这块的毛给剃了，才发现它这个是黑下巴。由于我没管它，就越来越严重了。每天擦洗持续了1周也不见好。后来是怎么好的呢？是因为我把它的猫粮给换了。之前我们一直吃的是喷化粮，猫是好猫，粮也是好粮，但是喷化粮需要喷涂油脂，并不适合椰子的体质，于是就换成了烘焙粮。像这个布兰德低温烘焙粮，它是3段低温烘焙工艺，保留了鲜肉原本的营养和口感。最重要的是猫粮颗粒清爽松散，不用喷涂油脂，就比较适合容易黑下巴体质的小猫。而且28%的鲜兔肉，不含冻肉和肉粉，也符合猫咪肉食天性，闻起来很香，它也很爱吃。它们有超过69项的全项检测，能够做到 PP 送检，这一点还是挺让人放心的。看椰子现在吃的肥肥胖胖的，小脸蛋儿也干干净净的了。